野生牙肚菌，兄弟们，今天我来到树林里面，发现了野生的牙肚菌，看呀，那边还有，这个周围都是啊。现在开始摘，看呀，兄弟们，漂亮。说实话，从小到大，在我们这个地方，我是第一次见这种羊肚菌，哇，漂亮，多摘一点。这几朵，漂亮的。看，这里还有一朵，哇，这一朵大。哦，这一朵是黑色的，黑色的，漂亮。哇，这一朵好看。满满的收获，再找一找。羊肚菌先洗一下。先把羊肚菌切成2半，青椒切成丝，来点油，羊肚菌下锅，大蒜下锅。这些不够吃，然后再把去年晒干的各种菌子放到里面一起炒。青椒下锅，下盐、味精，可以出锅了。兄弟们，开饭了，开饭了啊！看一下，特别香。兄弟们，这个味道特别的鲜甜。我感觉我今天能吃3碗饭。有时候觉得我们很不一样。这个是前2天去地里面挖的，这个也够。2把这个。我要去看的最远的地方。